为了迎接六月底的医学中心评鉴，花莲慈济医学中心和宜花东以及南区的慈济职工，一共1000多人一起合心协力，大展身手。大家拢回来咱厝了哈，花莲慈济医学中心评鉴。为评鉴加分。早上6点就从宜兰赶来花莲，今年77岁的老菩萨一点也不喊累。做都较健康啊，安尼较好，我安尼感觉真舒服，真快乐。而每周六都固定休诊的牙科，则是全员到齐，拿起工具和职工们分工合作。做一次全科的大扫除，然后还有我们的师兄师姐，他们也过来帮我们的忙，我真的非常非常感恩。也有人负责巡视每个区块，再做最后一次把关，任何角落都不放过。不分年龄，每个人都把医院当成自己的家，以实际行动要让花莲慈济医学中心6度6关高分通过评鉴。大爱新闻黄兰平、翁国家花莲报道。